大家好，我是魔法创作室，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洗葡萄别再用老方法了，只用盐水洗相当于吃虫卵。今天教你正确做法，脏东西通通跑光光，葡萄干净还透亮。一起跟着视频了解一下吧。说到葡萄，那可是我们家平时最爱吃的一种水果，它的口味酸酸甜甜，美味多汁，还可以酿酒。葡萄好吃又营养。但是新鲜的葡萄表面总是有一层白白的霜，上面会有许多的细菌虫卵和残留农药，有时缝隙里面还有小虫子，而且葡萄颗粒小，还密密麻麻的，所以清洗葡萄成了一件非常棘手的事情。通常的清洗方法就是用流动水拿去冲洗，无论你洗几遍都洗不干净。很多人吃了葡萄后拉肚子，最主要的原因呢，还是没有清洗干净。所以清洗葡萄别只会用盐水浸泡了，也别一串的用流水冲洗，那样里面的脏物是根本冲不掉的。正确的清洗方法应该是在清洗葡萄前，先用剪刀将葡萄带着一点点的果梗剪下来，这时动作不要太大，太大会划伤到其他的葡萄。有些朋友洗葡萄时喜欢将果粒直接撕扯下来，这种做法是不对的。如果直接撕扯果梗处呢，会出现空洞，这样里面的果肉就裸露出来了。这样在清洗时，脏东西很容易从豁口处进入果肉，导致二次污染。这样果肉口感容易变味不说，而且呢还容易变质发霉，不易保存。所以不要用手硬拔，最好是用剪刀剪，剪的时候保留一段果梗。夏天天气热，植物特别容易遭病虫，所以很多吃的水果蔬菜呢都会打上农药再吃。这些东西之前一定要好好清洗几遍，毕竟是入口的东西，再怎么谨慎小心都不为过。尤其是家里有小孩子的，更应该注意食品的安全卫生哦。我们刚才说了，葡萄的表面非常的脏，其实除了农药残留和一些保鲜剂残留之外，我们还可以发现，有些葡萄上面有一些像泥土一样的脏东西，贴在上面非常的紧，我们一般的洗法是很难将它洗掉的。很多朋友在洗的时候会用盐来浸泡，即使那样也是洗不干净的。接下来准备一个大一点的洗水果的盆子，往里面加入3勺盐，再准备1包食用小苏打。平时我们用到使用小苏打的地方非常的多，像厨房里面用呢，一般都是用来做点心的时候会放一点。其实小苏打不仅可以用来做美食，它还可以用来清洗一些东西，像我们的果蔬也可以用来清洗，作用非常的多。现在再根据说明往里面加入一些小苏打，接着再加入2大勺面粉，然后再往里面倒入1盆清水。小苏打具有很好的清洁作用，尤其是小苏打，它具有去除农药残留的作用。而我们的面粉呢，它是粉质状，具有很好的吸附性。然后我们用勺子来充分的搅拌一下，让小苏打、食盐充分的融化。搅拌好之后，我们现在就可以把刚才修剪好的葡萄全部倒入进来，用手稍微的这样抓拌一下，让每一颗葡萄都可以完全的浸泡。在我们调制好的这个溶液里面，顺便把一些坏掉的、不好的葡萄挑选出来，我们就这样轻轻的抓一下，抓1分钟左右。抓好之后呢，把葡萄放在这个溶液里面，
浸泡15分钟。泡15分钟可以软化葡萄表面一些很脏、难以清洗的一些物质，并且可以很好的去除葡萄表面的一些农药残留和有害物质以及虫卵等。时间到，可以看到面粉已经沉淀在上面了。现在呢，我们就用手继续这样轻轻的搓洗，搓的时候力度要稍微轻一点，动作呢要慢一点，不要把葡萄搓破皮了，并且呢搓的时间要长一点，让每一颗葡萄都有被搓洗到，尤其是表面比较脏一点的葡萄，一定要用手好好的洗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像这种葡萄表面像泥土一样的东西呢，之前特别的难清洗，现在经过浸泡之后呢，轻轻一搓就掉下来了。所以我们在搓洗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尤其是表皮比较脏的葡萄，要仔细的清洗哦。搓洗好后，我们现在将它控水，捞入到另一个干净的大盆子里，然后再往里面加入大量的清水，让葡萄在这个清水里面再泡个3分钟，这样呢可以把葡萄表面的一些面粉残留泡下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之前泡了葡萄的这个面粉水里面非常的脏，有许多的杂质和一些其他东西，这些都是从葡萄上面洗下来的，是不是非常的脏呢？这边我们的葡萄也已经浸泡好了，再依次抓洗一下。现在将它控水捞入漏篮里，再依次放到流动清水下面，反复的冲洗一会，这样呢可以很好的将葡萄表面一些没有洗到的面粉残留充分的冲洗干净。当我们的面粉冲洗干净之后呢，这个葡萄也就已经完全被清洗干净了。冲洗干净后，我们把里面的水分控干，这样葡萄就彻底的洗好了，孩子都可以放心的带皮吃了。吃葡萄不吐葡萄皮的感觉太过瘾了，而且这样清洗过后的葡萄，即便是一次性吃不完，放上1、2天也不会有腐烂的异味，而且颗颗晶莹剔透，看着就很有食欲。说到这里，农残到底有哪些危害？毒韭菜、毒生姜等农残事件的爆发，让很多人认识到农残的危害性。除了急性中毒，果蔬中农残在人体内长期急剧滞留，会引起慢性中毒，给人体健康带来潜在的威胁。所以大家以后不要掉以轻心了。好啦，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转发、分享哦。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或许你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点击我的视频头像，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生活技巧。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别忘了关注我哟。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了。